打呼噜最佳治疗方法。如闻医生特邀专家侯瑾，西安交通大学第二附属医院耳鼻咽喉头颈外科副主任医师。打呼噜啊，我们要分2个方面去看，就是说这个打呼噜的这个声音啊，它是连续性的还是间断性的？我说的这个间断，并不是说有时候打，有时候不打，而是说有没有打着打着停住了，气憋住了，不出气的这种情况。那我们目前临床上来治疗的这种所谓的打呼噜啊，主要指的是我刚才说的这种憋住气了、呼吸暂停的情况。因为这种呼吸暂停呢，会引起我们机体的缺氧，而因为这种间断的缺氧和这个呼吸暂停会引起一系列的临床症状和身体的改变。但是如果没有呼吸暂停，只是很均匀的鼾声，那么这种单纯的鼾声啊，是不需要来进行一个治疗的。当然，有一些朋友说了，我的鼾声很大，虽然我没有憋气，但是这个声音会影响周围人的休息。有一些这个新婚夫妇就讲了，这个打呼噜呀，会影响老公或者是老婆这个睡眠，甚至会导致这个分居、分床而居的这种情况。那么这种情况下呀，来追求这个鼾声减小的治疗，也是有一部分病人来要求的。但是除此以外，如果您是一个均匀的鼾声，对您的生活没有造成任何的影响，那么这种单纯的打鼾是不需要治疗的。只有呼吸暂停的，或者是对咱们的生活造成了一个很大的影响，才需要到医院来就诊。